参加美国校园示威游行的我国留学生啊，都是250，别他妈狡辩，这一切跟你们有啥关系？是在战争中的老百姓是很无辜，是很悲惨，但这个仗打不打跟你们有什么关系呢？这是高层的事儿，你解决不了，你左右不了。不要受别人蛊惑，别人一说什么今日你若冷眼旁观，他日无人为我摇旗呐喊这样的屁话，说这种话怂恿你的这一帮人哈，他们绝对不会冲在最前面。这些人哈，他极有可能是拿了钱的，千万千万不要被别人当枪使呀，我都急死了。上层跟学生讲道理讲不通就会动武器。我听说呢，很多抗议游行示威的地方呢已经出现了血渍，但是具体他们有没有使用武器呢？这个新闻媒体没有报道出来，但是通过血渍就可以证明他们一定用了武器。子弹是不长眼的，当他盯到你身上那一刻，你就后悔都来不及了。咱先不说父母省吃俭用送你出去要让你有多大的成就，咱先不说这个，你有没有想过万一你去参加这样的游行，你受到了波及啊，你的个人生命受到威胁，你怎么办？你让父母怎么活？就算你侥幸很幸运活下来了没啥事儿，那你未来的前程还要不要了？别扯要为谁争取光这一套哈，你没有那么伟大，你不是圣母。我也奉劝这些反华势力啊，你们能不能有点良心，不要怂恿祸害我国的年轻人，不要利用年轻人容易冲动这个弱点。还有这一帮留学生哈，我们再往大说一点，你们出去代表的是谁？代表的是我们国家呀。你现在去参与这样的事儿，你说你不是给国家添麻烦吗？我告诉你们啊，你们一旦参与了出问题，涉及到抓你们的时候，他们学校的校长他们只会保护本国的学生，外国的学生他们直接会抛弃掉。哥伦比亚大学的校长就是例子，哥伦比亚学校的校长直接把大门打开让他们去抓人，被抓的学生全部开除，开除后你连个合法的身份都没有，你说你多危险。另外哈，很多刚出去或者没出去的这一部分年轻人呢，他对外国的这个游行示威呢他是不了解，人家这些游行示威都是有申请都是有报备的，如果你贸然的去游行，你没有申报没有报备，你就是违法的，就会被抓。所以在外留学的你们啊，一定要头脑清醒，不要被别人利用。还有这里呢，奉劝各位家长啊，如果你的家里有在外的留学生，一定要给他们反复的叮嘱，不要去参加这些活动，如果你叮嘱不到位，很可能孩子就回不来了。